准总统赖清德520就职前，受邀哥本哈根民主高峰会，以录影方式在欧洲国家面前向大陆释出沟通的善意。 We will work to safeguard the status quo on both sides. I will not rule out dialogue with China on the principles of mutual respect with no preconditions. 对于多国把台海列为全球最危险的地方，赖清德严正表态，不会让台湾成为下一个乌克兰。 We must not repeat the values of the past that led to Russia's invasion of Ukraine. We cannot take lightly the threats of the authoritarian states, nor can we bow down to their expansion. 各界更研判赖清德将在520就职演说中正式向大陆递出橄榄枝。大家都希望520之后能够翻篇，让对抗的局势缓和下来，上进入的第一个深水区陆客的来台的团客，这部分的禁令能不能有进一步的松绑，这些都是在赖清德一念之间。到底怎么样处理两岸这一块？我想这可才是有可能的舞台。不用想先释出善意的人就是弱者，达成我们都想 要的目的，两岸和平稳定发展，让台湾避免战争，这才是有智慧的领导者。对外，赖清德要稳住外交与两岸局势，对内则找来党籍立委参叙，下令对朝野攻防做好准备。一开始的气氛当然有点沉重，我们在分享这段时间在国会处于劣势，但是我们最大的共识就是表决会输。 但是论述一定要赢。国会改革加油，中华民国加油，立法院加油。立法院国会改革相关法案预计在17号周五闯关三读，国民党团连床都搬出来，准备24小时轮班。520后的国会能否有新局面，成为赖清德的大考验。记者杨杰、李娟、SL组台北报道。 我是方燕迪，主播工作让我学习倾听所有人的意见，也要保留自己的判断。也许我们无法踏遍所有土地，但能从新闻里看尽每一道风景。我是方燕迪，请您锁定中视YouTube频道，记得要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哦。